它大项是林业铁路的起点。那后来呢，因为呢，我们伐木的过程，把山上的这些呢木头伐下来，又要运往国外也好，运往外地也好，那你要怎么样？就要连接台铁的中贯线，对不对？后来才从北门那延伸到这边。那延伸到这边来，又变成呢阿里山森林铁路的火车呢，起点呢就变成了嘉义车站。那最早呢，它是在北门，它最早是在北门。6、7、8，那我要做6，6、7、8，我要做6。这车头上好，去看。其实地站遮上好，你看卖。系啊。你遮地站遮你看卖看，这个车厢看偌好啊。这是假的。对啊，这么行咱就是安尼，后推式的。这个稳啊，属于后推式的，它行李呢上车这样啊，属于后推式的。后推式的。给各位啊，电话导览机给各位啊。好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把导览机呢发给各位，各位呢就把导览机呢打开。不一样啊！这个呢，在教你们哈，等一下会教你们怎么来拍照哈。我们要做给它撒娇形态的，也可以来，比如说啊，我伫遐呢，我伫南竿啦。啊，南竿啊。嗯。三路。哎，我伫三路。啊，我的书同款，我的书伫基隆啊。哦。参观一下试车的啊。参观一下试车的啊，试车的它的形态来怎么样？你可以参观一下。我们来参观一下试车的啊。包厢，所以拉开可以进去里面看看。是可以用包厢。试车啊。来，可以进。那试车的跟五车的呢车厢呢不一样啊，你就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两种车厢有什么差啊？就看看这个车厢有什么差，方式的车厢，它往下走，往下走，啊，往下走哈。我们往右边这边躺呢，哦，这一样，就没有关系的。那我们这一排的座椅呢，可以呢360度的旋转啊。今天这个列车基本上就要有8个人在车上啊。我们有5个导览老师，有3个他们来跟我们站长挥挥手，帅哥站长，你看看啊。60几年时候呢，那是在对面坐车的。全台湾呢唯一哈火车贯穿学校的。就是我们林业铁路这一条铁路，这一辆火车啊，唯一贯穿学校，把学校分成2半啊，这是全台唯一的啊。那右手边呢是学校的本体，左手边呢是学校的操场。那这6个呢曾经拥有的小站呢，如今呢只有1个保存下来，其他5个呢如今都已不存在啊，都。好，火车呢，缓缓呢要进入到我们这个6个小站里面，唯一一个小站被保留下来的，叫做鹿马场车站啊，鹿马场车站。那车站呢，在你的右手边。啊，
上面有太子图案，很特别的啊。再来呢，才是怎么样呢？我们的车站看一看它的屋顶，车站的屋顶很特别，跟这个屋顶有没有一样？完全不一样，对不对？列车长一下就堵着路口啊。我们经常开玩笑讲哈，全中华民国的开火车的司机也好，列车长也好，没有像我们这样的司机列车长这么紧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来，各位可以看到，像这种的，我们经常会遇到，到时候谁要下去处理？列车长。栅栏没放。列车长要下去。那挨着告状，就像你讲的告状员，我懂。那红景吊桥，那原来呢，它最早哦，它是漆红色的，后来把它改成蓝色的。那总共呢，里面呢，我们清水公园里面总共有2个吊桥，一个叫做红景吊桥，一个叫千禧吊桥，啊，一个叫千禧吊桥。那我们这个呢，竹崎公园里面呢，每一年的4月、5月的时候呢，会看到很多的怎么样花旗木，它长了很多的花旗木哦，很漂亮。花旗木叫做泰国樱花哦，它里面长了好几十棵了，哦，很漂亮。我们在这边呢，你就可以看到你刚刚讲的，有看到呢这些农作物。我们呢从竹崎上来以后，哦，竹崎上来以后，我们就有做区分。竹崎之前呢属于平地线。等一下呢，你可以看到呢，这边有一个车站呢，是非常迷你的车站。各位呢，看一下在你的行车方向的左手边，到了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？有。非常迷你吧？哦，来家它这个就这样子。当中呢，已经上升到500公尺。500公尺有多高？有没有人呢？有办法比喻一下？用101。对，101。哦，你好厉害！101大概507吧？啊，哦。好，等一下再送你不一样的东西。好。我们即将抵达樟脑寮车站。大家看一下右手边，有很多人停车在这边。哦。停车在这边做什么呢？他们都去跑独立山国家步道。那正前方呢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呢，我们等一下要绕的呢，独立山、哦，金狮山、大坑山，哦，那这些呢，每一座山刚好都连在一起。下去做什么呢？要去看那个转侧器，让我们呢火车呢轨道变向，啊，变化到另外一条怎么样轨道上面去。那这个呢，就是要靠我们列车长下去搬那个转侧器，啊，搬那个转侧器。哎，对，左手边就是我们的车站。等一下呢，我们会倒车。进入到哪里？倒车进入到我们樟脑寮车站。从这边倒。对。那这边呢有一个美景呢，各位呢就可以拍一下，跟我拍的一样，对不对？你这样拍起来就来靠这边拍。他刚刚就从那边跳下车去拍那个转侧器，这个算小狮子型啊。来，5车的来，往这边来哈。哦。来4车。啊，全台湾唯一的地方，只有在这边才。啊，全台湾唯一，你看今天光唯一的就好几个，对不对？我们可以看到呢，保留我们3种不同的枕木在同个节点上。哦。我们可以看到最原始的。这个算什么？上早对吧？哎，木材这对吧？啊，第2种呢就是台铁在用的，对不对？阿门头，水泥的，这是阿门头。哎，这是哇，咱多的嘉义车站有看到，对不对？第3个呢，就是我们林业铁路最新的这个合成木。合成呢？啊，
那底下都还这样拍起来就很漂亮。他看，因为它确确实实两条铁轨呢有落差很大。这样啊。把它避开啊。哎，所以说我经常叫这一根呢叫做旗杆。你大概那个台风来，啊，你袂倒就是袂倒。它这样好像一个水龙头，来，它会。用胖胖的鱼哦，这个鱼啊会。这里啊，那就叫坚水啊，还是有水在里。那往后看，景色很美，对不对？山峦呢就在你的右后方，很漂亮。那往下看，很深，对不对？这一条桥曾经在民国97年断掉啊，那经过3年多的时间才把它整修完。你看下面就是了，对不对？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啊，前面这边还可以看到，你看看，哇，就这么清楚，对不对啊？来，在你的左手边哦，我们从这正方向看来是在左手边，对不对？独立山车站，看一下，独立山车站。海拔多高743。743，独立山车站。刚刚我们在樟脑寮那边，樟脑寮的海拔多高？5万块，543，整整上升了200公尺的高度，啊，整整上升200公尺的高度。今天4、5月份呢，就有很多的萤火虫会在这边，很漂亮，啊，这边很漂亮。如果各位有兴趣，可以走到这边这个隧道口，去那边拍照，好不好？因为我们这边停留时间比较短，啊，比较短。啊，如果呢想要拍到这个的话，就可以走到那边。啊，如果没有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车站银河月台这边。这个银河月台呢是广到什么？我们的龙猫公车有没有？龙猫公车，你像是拿着那个鱼饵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再来躲雨，对不对？不用那个。收了一张明信片。页面，是啊。那梨园寮呢？这个车站呢，到下面呢，另外一个车站呢，车站与车站中间的间距，完全没有经过隧道。之前梨园寮之前的车站与车站中间的间距都会经过隧道，唯这一段不会经过隧道，啊，算是比较平稳的一段。那这边呢，来这边要看什么？这边呢有很多的可以参观的，就是我们左下方我们可以看到呢很多的茶园。第一个，第二个呢，这边还有可以看到呢另外一个特征，叫做泰兴峡谷。在峡谷里面呢，可以看到9月份现在很多由大陆飞往台湾的黄头鹭盘旋在这边。哇！那是什么？
这边经过叫做166县道哦，就叫做166县道。早期呢，梨园鸟的梨呢，便会现在看到梨子这个梨。然后我经常开玩笑讲，梨园鸟车站呢，它是呢不长梨子的梨园鸟。哦，那早期呢，因为这边的人呢，家家户户呢都做什么呢？做农耕具，就是呢农田在用犁田、犁产这类器具啊。啊，有一个牛字那个垒啊，所以早期是用那个字，梨园鸟的梨，早期是用那个梨字。啊，这边有一个百年商店，来各位这一间兴茂啊，已经经营3代了。小狗。红兄。我搞破，哎，我这里台湾很开习惯搞破。好，前面呢有一根海拔1000的，会在你的左手边，这边啊，会在你左手边这边海拔1000的海拔高度标，啊，那这边呢电线杆旁边有一个海拔1000到了哦，有没有看到海拔1000？对不对？电线杆旁边，各位呢，你看看。我们刚刚讲到丹老寮那边，不知不觉上升了500公尺了，对不对？那现在呢，已经到这边，各位呢，已经上升到海拔1000公尺的高度。的大总湾，这边180度的大总湾，那右上方山上有没有看到茶园那么漂亮？有，对不对？啊，这边总湾很大，有没有看到进入隧道之前？来，我们23号隧道出来以后，这个隧道呢？这样出来以后呢，进入到我们这个车站叫做水社寮车站。这个水社寮车站呢，它呈现一个怎么样呢？呈现一个欧米伽形状。哦。就是说你从进站到出站，呈现那个欧米伽，这样子进来，这样子绕一个圈圈，再这样出去啊！对不起，画到你的头，不好意思。那我们呢，可以往前看。水社寮驿站。这个呢。就是我们的民宿，哦，这家民宿我保留呢，哦，古色古香，哦，那前面还有一个水车，哦，前面还有一个水车，哦，水社寮这个地方最早呢，它不叫做水社，它这边的居民呢，来可以看到，你看它门牌号码过了，啊，它有一个叫做水车寮，一个叫水社寮的。那告诉各位呢，以前呢，你看这边大总湾有没有看到？啊，以前这边呢，都是家家户户用水车在提水，因此而闻名。它早期叫做水车寮，哦，叫做水车寮。所以说呢，最早这个地域性呢，它的命名呢是水车寮，啊，不叫水社寮。后来呢？因为铁路的开通，啊，铁路的开通还在总湾哦。铁路的开通，到日本的发音，水车寮的车字跟水社寮的社字，这2个音呢是同一个音，就像我们国语一样，国语有同音异字，对不对？那这边呢一样呢会有同音异字啊，水社寮。所以说，在他们的翻译过程，他先看到水车寮，没有看到水车寮，先看到水社寮的这字，所以说他就怎么样，就先把它用到这个地名这边的，他不知道这边已经有地名叫做水车寮了，把它命名为水社寮。其实呢，它的旧名叫做水车寮最下寮。水车寮，我要被荧幕挡到。本来正前方，啊，正前方可以看到睡美人躺在那边，啊，那右后方呢，也可以看到我们刚刚经过那个独立山。身体健康平安，那旅途愉快，还在此呢。哎，不客气，辛苦了。
经常在看你。全台湾乱乱跑。哦，那边还有出去。对呀、这个加一道。对。好，我们下车，各位的所有的呢，我们的东西要记得带好。上车了。哦，遐有人，有人。哦，无停哦，无停哦。有哦。哦，有停。啊，咱涨了坐一只了。